S400的柏林之声音响效果到底如何？今天带大家体验一下 S400豪华版。咱们把前门先关起来，到后面来听好不好？今天用了苹果14 Pro Max HDR 4K 加60帧，给大家感受一下这个音效。柏林之声，来，今天听的这首歌呢是金润吉的，他的嗓音特别好听。然后我们把音响的效果推上去，大家听一下柏林之声效果。他的声音非常适合柏林。柏林听人声效果会更好。为何不见你对这是 S400豪华版，底色座椅。无数次在梦中，然后我们调一下音响，惊醒之后换成环绕。你到底在哪里？不管时光如何被错过，如果这一走，你是否会想起我？这种感觉往后如此不再有，别让这份情换成苦。我不建议大家去调静音器，低音高了也不好，就最好就是000。我却是多么寂寞，是个多年 S400还是很香的，值得入手。下次带你们听迈巴赫，拜拜。